我们不需要更多的溢美之词，我们一贯欢迎客观的介绍和有益的建议。正所谓，不要人夸颜色好，只留清气满乾坤。 不要人夸颜色好，只留清气满乾坤。原点出自元代诗人画家王冕《墨梅图上的自作题画诗》，原诗共四句：我家洗砚池边树，朵朵花开淡墨痕。不要人夸颜色好。 只留清气满乾坤。是以，梅花从来不以鲜艳的颜色去博取别人的赞美，而只愿将缕缕清香散播在天地之间。